天气还不错了。OK， 今年最后一钓啊，还是一样，来在老地方啊，这边试试看吧。水流应该之前变很小，所以还要再探勘探勘。好了，看看这边的生态变得怎样吧，待会就试试。蝌蚪出现。今天用十五尺竿线组的话，母线用0.6号线，0.6对七钓来说已经算蛮粗的了。那我要再接一个子线，子线今天用0.3就可以。远地的啊，钓。如果带太轻的话，再用那个木印加大。轻松钓了哈。海龙说 ：“OK， 子线我用比较好一点。”线的话就还好了，大陆线，大陆它送的啦，送的话不就比较好，但有时候也不错了，不能这么说，主要是看看今天这里状况怎么样，秋田沟不用太大哦，2号到3号就已经很大了，搭配你适合的。小石兵，哦，石兵好多哦，咬的石兵很多。
得不太喜欢用这个浮标，那觉得灵敏度不太够，但是对这种水来讲是 OK 的。大石冰，哇！小心小心！有橄榄黄溪口。对，拜拜。有石冰吗？这个好干啊，漂亮。那这一只全部都是黄溪虫，超夸张的。你这个活看你自己的，我不了了。有点，这个看有点像，这个看看有没有。应该是没有，没有停电。
家好啊，我是伍佰啊，现在在南投的溪流这边，来看看这边的状况。状况还好，可是黄溪虫感染蛮严重的。啊，有时间在这边的地方看看吧。好啊，下午再见啦，拜拜。